大家好，欢迎回来，我是 Lisa， 我们又见面啦。今天的妆是一个蓝色和橘色的双色眼影，主要用的就是 Too Faced Semi Chocolate Bar 那个眼影盘，底妆我已经打完了，眉毛也画好了。所有用的产品呢，我都会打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，大家可以去看。首先呢，我用的是一个海蓝色的眼线笔，打了一下眼皮，主要的目的就是想加强一下那个眼影蓝色眼影的显色度。这一支眼线笔呢是丝芙莱自己的牌子，它非常的防水，所以画上去之后要马上把它推开。然后嘞，我就用了一个比较小一点的刷子，沾取了那个 Too Faced Semi Sweet Chocolate Bar 眼影盘里面的名字叫 Blueberry Swirl 的蓝色，然后就叠压在刚才就是海蓝色眼线的上面。这个颜色如果单独查的话呢，它的显色度一般般，但是如果下面有一个铜色或者是黑色的打底的话，它就会显出一种深蓝色带海蓝色的光泽感，非常的漂亮。这里呢，我选择把这个海蓝色放在上眼皮，集中在双眼皮褶里面，这样呢，等完妆之后每次睁开眼睛就感觉那个蓝色被藏在了双眼皮褶里面，看上去有点像蓝色眼线，但是每次眨眼的时候就会看到很多的蓝色，给人一种很特别但是又不突兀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我就拿了一个大一点稍微松一点的刷子，蘸取了这个蓝色旁边的名字叫 Peanut Butter 的这一个橘色雾面眼影，主要是扫在了眼窝，然后往眼中带一点，跟蓝色稍微有一点点叠加。这个眼妆的第二个特点就是它是一个颜色和质地的混搭，就是蓝色和橘色本身是一个比较明显的有撞色的感觉的搭配，然后嘞，这个蓝色又是一个珠光很重的颜色，而这个橘色是一个全雾面的颜色，所以从质地上也给人一种就是不一样的搭配的感觉。然后我换了一把刷子，蘸取了盘子里面这个叫 Nougat 的轻肤色雾面眼影，对眼妆的外围进行了晕染，使得整体眼妆看上去更加自然一些。接下来呢，为了增加整个眼妆的颜色饱和度，我又从头开始重新叠压了一遍颜色。在眼线呢，我就先用了一个小刷子蘸取之前的那个蓝色，勾勒在外眼尾1/2的部分，然后眼尾稍微有点拉长，为接下来的眼线做准备。眼线呢，我这里没有录，但是跟之前很多视频其实都差不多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之前的视频啦。用的是 Bobbi Brown 的流云眼线胶。这一次的眼线稍微拉的比较长一点，所以呢，就是在眼线画完之后，我又根据眼尾眼线的长度，加大了一下橘色的范围，就跟之前一样，在橘色的外围，我就用一个轻肤色的雾面眼影做了一下晕染。下眼线我也是根据就是黑色的上眼线的长度做了一下拉长。然后嘞，就选了一个米色的打亮笔，打亮了一下下眼线的前1/2和眼头。腮红呢，就用的是最近特别爱的菲斯小铺的那一块紫色。睫毛膏的部分呢，我也没有拍，用的是CoverGirl 的那个橘胖子，之前在挺多视频里面也用过，所以这边就简略了。
唇妆的部分呢，先用的是露华浓的裸色唇膏，来做打底，遮掉我原来的唇色。接着在它的上面用的是 MAC 的唇膏，色号是 Revolution。这两个唇膏叠加之后的感觉就是一个比较裸一点的珊瑚色，和眼妆上的橘色有相互呼应的感觉。这个就是完妆的效果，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视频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哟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